首先从最基础，你得先接转不转的会搓。对吧？你转不转的会搓，然后你后边慢慢的，你才会进阶左侧旋、右侧旋、勾手，什么中性、转不转这两个球啊，一个下旋，一个是不转的啊，一定要记住这两个。我先说不转的，不转的球啊，不转的球搓哪？先搓后边都可以，后边你看球的，给我个球，对，球的后边都可以，或者中部偏下啊，或中部都可以啊，板型一定要立起来。你板型是平的就完了，发个不转的。你看你板型平了，这怎么搓？它虽然转，但是它永远是压不住弧线的，只能造出这个旋转，但是你永远也造不出弧线，压不住弧线。所以我们板型要看没有？板型要立，这个更要立啊，小90度啊，就这种感觉啊，明白吗？搓不转的时候，你只要判断这个球是不转的，一定是第一主动去搓，明白吗？第一，一定要记住主动去搓；第二，板型一定是要90度脚步啊。对，根据这个不转的球，大家特别不转的更立，稍微不转的仰，根据每个人的调节啊，这个无所谓。但是前提一定是要把球拍给立起来，压弧线的同时去加摩擦。不转的时候压弧线的同时去加摩擦，看到没有？先把球手腕这种感觉，这球是很转的啊。你看这球是很转的，我这球摆短，这是很转的这球。我搓一个，他普通打一个，这球根本都打不起来。压弧线是靠我们板型去压，明白了吗？对，千万不能是你手上特别好，肘也不错，拿板也不错，手指抓球也很好，最后接发球板是平的，一搓它怎么搓它都是冒起来的。所以反手搓，大家最大的误点是在哪里？球不转，我只要一加力，它肯定是个低的，并不是。对。你只要把板型搓好了，它弧线才会低啊。比如在发不转，我不发力，你看我是不是也是低的？我只要把板型对，是不是也是低的？我给它发个上旋。对，你看是不是？我板型，你看它发上旋，我板型也是低的。如果要再下旋转，这就更转啊。那如果要是这样，你看他发这球，我再搓他搓不过去啊，这就是你们俗说的老搓半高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。不转球的时候，一定是拿板型去压弧线啊。